去，鬼都看到害怕，对吧？金家母，哎，我这里有好多鸡老公来了，你看有好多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嗯，好多。我给我昨天我看到了，我像男的就不一样的，我看你看这个眼神都是一样的。你在瞧这个。哎，这个是男的，我是女的，看到他说，我穿的多么像这不一样的，我说我今天还是个大英雄。飞姐，你知道这个人是谁吗？这个人我看到电视里面的抓鬼。不对不对。抓鬼的那个叫钟馗，这个叫李逵，他演中国功夫，是个大英雄。他头发都在上当鬼，不是，给你讲，不是，鬼都看到害怕，对吧？我喜欢吃啊，我给你拿一点吧。不用了，懒得搬了，没事，懒得找，搬一下就对了。对，很难找的哦，好累哟、哦。好，对了，对了，对了，对也走，那去做饭啊。跟我们的阿姨跟我们炒着吃的，对，哎，跟我们的我装着了，你尿了干嘛呀？尿了怎么吃啊？爸要吃肉肉。对呀，肉肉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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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呀，肉肉。肉肉。对呀，要不要肉肉？要不要肉肉？肉肉。要不要肉肉？肉肉。
够了。过来，珍妮。我琴弦有数吗？哎。妈妈，爹喜欢爷爷，不喜欢你。我送给老李行不行？不行，把我送给老李，把爹送给小寡妇。嘟嘟。